什么神经少女啊，你会不会说话呀？拿十抽我用过的口红，等我生日的时候吧。等我生日的时候嘛。这什么癖好，抽人家用过的口红，癖好，我也想说什么癖好，什么兴趣爱好。话不多说，先给默默刷点。谢谢自由倾听雨落送来的礼花筒。我在想是不是有人给我空刷了呀，没带。欢迎乖乖，我感觉我的榜不太对。谢谢看不见我送来的荧光棒，我看见你啦。这是懒哥哥。嗯，我看看，他送了他的没上榜呢，应该不是。我看看，懒哥哥，他叫篮球，好像是有人给我空刷了。看不出来是谁呀。看不出来，可能是我记错了。欢迎稻草人哥哥，欢迎人生，欢迎稻草人哥哥。这个月的最后一天啦。哦，不对，应该是今年的最后一天啦。来发动态。对呀，2023年的最后一天。稻草人哥哥没说话呀，关键是他说句话。稻草人哥哥想看跳舞不？容易上头。没有啦，我今天穿的比较保守。穿的比较保守，毕竟最后一天了嘛。我不喜欢嫁大哥啊。
我不喜欢嫁大哥，不要在公屏上带节奏。谢谢谢谢阿虎良。哇，妈呀，我好黑，哈哈，我好黑，我是真的喵的黑啊。没出就无法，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九十，三千块钱花了1314，什么？我是什么黑鬼啊？我今天怎么了啊？他走啦。他走啦。他走了。哇，我是个黑鬼吧？什么东西？肾上腺昨天连法拉利都没给我出，这好了，3000块钱下去了。我是黑鬼吧？我真想给稻草人哥哥一次。我的喵是黑鬼，干。太黑了，我是黑鬼。欢迎明天会更好耶、明天哥哥呢？老宋呢？老宋呢？我看见他进直播间了呀，人嘞？这会儿再试试火箭容易爆，谁试？你来试试，你来试试。欢迎马如狗变色龙，谢谢。当你没说，你试一下嘛，你试一发。试一发，欢迎饼酱寒，谢谢。哎呀，大空了，哎呀，我他妈是黑鬼吧？我干，我今儿个没穿黑的呀。我是黑鬼吧？我怎么这么黑呀？哦，就因为我头发是黑的，所以我黑是吗？怎么没有修改发色的东西呢？真过分，没有修改头发的东西，俺想换个色儿。夢ならばどれほど良かったでしょう。未だにあなたのことを夢に見る。忘れたものを取りに帰るように。改不了，改不了。あ、我怎么这么黑？欢迎设计人生，谢谢 WO 的上签。啊，我是黑鬼。I'm not gonna lie.
小雨点儿。我们再跳一个好吧，大虎粮丢一丢，帮默默分享一下直播间好不好？酸可哟。Thank you， 谢谢大家。
빠져섹시한그난토끼예요날씬하고쫙빠져섹시한난토끼예요풍만한가슴탱탱한힙업난토끼예요슈퍼모델1등몸매야난토끼예요동화책속에난항상 wow, wow, wow. 깜찍하고큐티하지만난도도하고 wow, wow, wow. 하이리어울리는섹시홈의결정판순여야날씬하고쫙빠져섹시한그난토끼예요我都不敢大动作。太短了，我都不敢大动作的跳，怕没了。换一个，等会再换吧。等会儿再换吧，我都不敢大动作，再穿会儿。换衣服是一个比较麻烦的事情，我很懒的。谢谢白阔图。谢谢图图的小月亮，欢迎无双。
双，签约了吗？签了呀，那天就在直播间说了呀。问什么问？咋的？你要给我钱吗？2023年最后一天班，最后一天班。还让你开心。昨天晚上我去遛狗，悟出来一个道理，开心是一天，不开心是一天，为什么不开开心心的过一天？谈恋爱有什么用？谈恋爱有什么用？不如好好直播赚钱，想喜欢谁就喜欢谁，想跟谁聊天就跟谁聊天，想跟谁玩就跟谁玩，对不对？是这么个道理吗？还不被管着，这就是你爸拉黑你的原因。对，谈恋爱主要就是怕自己出轨。我爸笑死了，我想起来那个评论真的很好笑。我爸拉黑了我，原因是我爸问我为什么不结婚，我说我怕我出轨。笑死我了，笑死。说的什么虎狼之词？就是我今天看，我昨天晚上看那个渣女不想负责任，负什么责任？你们男的不也是提上裤子就走人了吗？还负责任？笑死了，笑死我了！谢谢，欢迎莎拉。然后真的很好笑，我觉得。理由强大至极。笑死我了，欢迎大聪明儿。这个咸鸭蛋又暴露了。明天有什么愿望吗？我希望心想事成。我只有一个愿望，我只有一个小小的愿望，就是心想事成。晚上几点睡觉？3-4点吧。咋了？3-4点吧。欢迎醉酒哥，如来都不敢答应你，梦里都有。我只有这么一个小小的愿望，我只有这么一个小小的愿望，就是心想事成。啊。小愿望吗？我只有这么一个愿望。万事如意，意气风发，发家致富，富可敌国，国泰民安，娱乐业业业升歌，歌声嘹亮。最主要的就是什么呢？
心想事成。欢迎苏尔德。我今天洗了头发再开播的，所以我的头发看起来特别的顺滑。欢迎布多多。果然我的头发还是要在开播前洗。不然我奇怪的很呀，这是啥子？耶，那开了。耶，衣服的毛。欢迎小虎牙，欢迎零零爱吃糖。给大家来一首歌，祝大家新年快乐，祝大家心想事成。给你一个大拇哥。今天找个对象，明天就变成处了一年的对象。笑死了。谢谢姐夫的荧光棒，欢迎风起不见青。我给大家来首歌，家人们。谢谢 W 的荧光棒。任月光摇啊摇啊，气氛开始变微妙，当我放慢了步调，橘色路，橘色路的山摇动啊，银河隧道飞尘，半路泡沫就坐上流行的摇摆机，喧闹城堡午夜零点一秒才对开始的讯号，气泡摇啊摇啊，气氛开始变微妙，当我放慢了步调，你会不会向我靠近？月光摇啊摇啊，左右摇摆的轨道，坐上了你的怀抱，浪漫就即刻生效。星星眨眼睛，听听你的心，轻轻在贴近我。下一场误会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o 默默的直播间，祝大家心想事成。明天一号回，欢迎卡拉米，谢谢订阅。橘色路的山摇动我，银河隧道半转，半路泡沫就坐上流行的摇摆器，喧闹城堡午夜零点零一秒排队开始的讯号，在月光摇啊摇啊，气氛开始变微妙，当我放慢了步调，你会不会向我靠？在月光摇啊摇啊，左右摇摆的轨道，坐上了你的怀抱，浪漫就即刻生效。星星眨眼睛，听听你的心，轻轻在贴近我、哦哦哦哦、星星眨眼睛，云云在胜利，我还有下一场舞会。 Boys and girls, welcome to starting a part. No, 不会念这一段呀。猪猪在干啥呢？猪猪任月光摇啊摇啊，开始变微妙，当我放慢了步调，你会不会向我靠？让月光摇啊摇啊，左右摇摆的轨道，坐上了你的怀抱，浪漫就即刻生效。摇啊摇啊，气氛开始变微妙，当我放慢了步调，你会不会向我靠？在星光摇啊摇啊，左右摇摆的轨道，坐上了你的怀抱，浪漫就即刻。下楼吃饭了，你们玩。好的
也曾经深深温暖你的心灵。我爱兔兔，这小嗝打的我真的是迫不及防。欢迎千千路啊！欢迎千呀，千，好久没见了，好久没有你的心，好久没有人陪我谈心。谢谢亲爱的超粉虎粮。理想的午夜特别冷清，一个男人和一个特别的心。欢迎三儿，欢迎青山哥哥，欢迎淡漠青山。来点好听的歌，先玩任务吧，让我先过任务。音乐还可以哈，晚上好。晚安，我什么安啊？天刚刚才黑就晚安了，你睡得也挺早呀。默默以后就找一个无儿无女，能还能活一天的老头嫁了就行。什么玩意儿？谢谢虎粮，对呀，陪你们跨年，不应该是你们陪我跨年吗？我看看有没有人找我打 PK 的呀，去玩一下。欢迎昨夜梦文员。欢迎宋哥，宋哥看私信了吗？宋哥哥，欢迎莎拉。莎拉今天问我，想问我要那个洗面奶的那个小样，我确实是送完了，没有了，家里面没有了，我送完了。我姐姐两个妹妹，然后我妈，然后卖了一些出去，没有了。没有男士的，都是女孩子用的，是女孩子用的。上小红车了没有？给他上链接。没有了，没有了。欢迎南球，这个大空了，哎呀，大空了，空了，哥哥，你要不要给默默凑个百元榜？今天跨年怎么安排？一起玩。一起玩，欢迎 uncle， 欢迎 uncle， 怎么安排就这么安排啊，跟我玩。 follow me， please follow me。 提了他也会掉。我姓石，我姓陈，耳东城。不划算。什么？你怕我对你负责？
不用不用不不会的不会的，放心吧，我海后。笑死。我姓陈，吃人陈。不去解放碑太远了，关键没人陪我去啊，我去干啥呀，还不如直播间陪兄弟们呢。谢谢南景，感谢南景的超火，谢谢。我想要李花筒，朋友们你们也可以抽抽那个上上签啊，刚才稻草人哥哥抽了3000块钱没抽出来呀，大家可以试试试试看能不能出一个，就是抽30个上上签，他抽了3000块钱了都没有出。外面有什那么冷，有什么想不开的要出去跨年，就是直播间跨年那不是更好吗，是不是。欢迎猪猪 Hello 猪猪猪猪猪猪猪噜噜噜噜噜噜噜。Hello 猪猪噜噜噜噜噜。哈哈哈哦你骂我。截胡了，有人截胡。有没有人截胡，他们不截胡，他们不管我。你试试嘛。你试试嘛亲爱，你要不要试一下，嗯，与你无关。谢谢宋哥哥送来的清新碎片。可以试一下的，我真的觉得可以试试这个上上签，10个的或者30个的都可以试一下，或者也可以试试那个礼花筒。礼花筒凌晨的时候我们家也抽了2-3千块钱，3000多吧，凌晨我们礼花筒抽了3000多。哎，习惯爱你，谢谢大家虎粮。咋没人找我打 PK 呢？哼！谢谢芒哥。什么都是骗人的，根本不出，怎么可能骗人呢？肯定是我没有挂财神的原因。谢谢蛮哥，把财神挂出来，来吧，来吧，财神都出来了，拜一拜，财神爷爷保佑我，我想中个5000的礼物，我想心想事成。财神爷爷保佑我心想事成。啥银环手？没人试试啊。谢谢宋哥哥送来的超粉虎粮和热火秋派雷。欢迎北明，谢谢哎呀大空了。
烤鸭给我使。法拉利也不给我出，他妈的啥都不给我出，你要干啥呀、死虎牙。我想种个牛心魔和门抽抽梨花筒吗？咋没人找我玩呀？怎么事儿？我陈某人没有朋友的吗？干！跳舞吗？是时候拿出我的法宝了。欢迎深爱无梦。嗯，这什么东西啊？什么时候又跟了这个玩意儿？到了吗？欢迎青春的小迷弟，哇哦，十四级牌牌的兔兔，欢迎橘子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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橘橘嗯。欢迎难过深渊，欢迎深渊哥哥。我靠，真没有人找我玩，我陈某人真的没有朋友，我好难过啊！欢迎凡凡，欢迎高飞，来首歌的时间，我看能不能找到朋友。找啊找啊找朋友，找到一个好朋友。忙和忙永远都很忙，慌说话说着坐立都慌，还总说别乱想。夜复夜永远都不变脸，借口都懒得去收敛，也抱歉要什么朋友，要大哥就好了。好的，我不想再听你的敷衍，现在说拜拜就别再纠缠，各自解脱回首说拜拜，现在脱离苦海，我能找到更好的爱。有道理，我不想再听你的解释，现在说拜拜，用即使下的骄傲姿态大声说拜拜，眼泪如此愉快，汹涌的流下来。又打脸，说拜拜，原来如此愉快，汹涌的
有三个字解脱，回首说拜拜，现在脱离苦海，不能找到更好的爱。我不想再听你的解释，现在说拜拜，用精神下的骄傲姿态大声说拜拜，眼泪如此愉快，汹涌的好漂亮呀，谢谢谢谢夸奖。欢迎笑奈何啊，没有哥哥试一试礼花筒吗？试试礼花筒，试一试那个上上签。行，得把这个调一下，不然感觉我整个人怪怪的。沉睡了千年的身体，用你苏醒，是夜莺凄凉的叹息，解开咒语。谢谢永动机二号，谢谢南景送来的礼花筒。南球哥他一直都在啊。最光荣的牺牲是英雄的宿命，挥剑的瞬间心却在哭泣。哦，生是为了证明爱存在的痕迹，火燃烧后更伟大的生命，杀是为了歌颂我眉间的红丽，是老是碎月心等待孤独降起生死的差异，不带走岁月或遗憾，离开这里，破晓和月牙在交替，我穿越过几个四季，只为有你。谢谢小虎牙，桃花瓣在飘零，这杯。不去想到光剑影，生是为了证明爱存在的痕迹，火燃烧后更伟大的生命。小虎牙的魔法，哥哥，我想要礼花筒，可以吗？谢谢这个小虎牙哥哥送来的魔法，我想要礼花筒。我是否已经注定这流离的宿命？我残破的羽翼，我想要礼花筒，可以吗？直到你，是你让我重回自己，生是为了证明爱存在的痕迹，火燃烧后更伟大的生命。岁月
北营之首北白银之首北伐军，谢谢都送来的礼花筒，谢谢南景送来的礼花筒，谢谢谢谢那个小虎牙哥哥送来的魔方，这头像这个小虎牙哥哥这个号这个号的这个这个号虎牙号这个虎牙号是改过吗？还是用啥登录的？信号来着呢。谢谢谢谢那个小我是一颗小虎牙，哥哥你可以改个自己的名字，这样的话就不用叫你小虎牙了，因为在虎牙上面叫这个名字的人实在是太多了，真想点开你的头像看看，这是你不？我瞅瞅。谢谢南景送来的礼花筒，谢谢南景，谢谢南景哥哥，这是你不？耶，好大声哦，糟了我看不见，哦我看得到了，耶，有点帅嘛，谢谢谢谢这个小虎牙送来的礼花筒，谢谢谢谢，长得有点帅嘛小哥哥，就是看起来有点眼熟，是谁呀？看起来有点眼熟，在哪见过？欢迎七夏，可笑吧？我终于一人孤独终老了。Hello TY。Hello, what TY? 谢谢谢谢这个小虎牙，欢迎摩天轮上喝橘子味汽水。嘿嘿。还真的没有朋友找我玩呢，好难过好难过。跳舞，我礼花筒任务都没过呢，你这样跳舞，看不见这四个大字啊，又想骂你了，又想骂人了，去打欢乐 PK 得了，欢迎摇宝，欢迎心独剑，去解放碑跨年，解放碑跨年，跨年有什么好过的？一个人跨什么年？直播间跟大家一起跨，那不香吗？跑解放碑去吹冷风，冷风吹那吹来到，冷冷的冰雨在脸上胡乱的拍，没意思，一个人去跟他们一起过，人家都成双成对了，搂着新年快乐，然后呢新年快乐，没意思。欢迎李青没有奖，谢谢宋哥哥送来的星星碎片，才能忘记他，遗憾不就是这样吗？谢谢宋哥哥送来的星星碎片，哎呀宝呀，外卖里有个好评返现，你去做一下。嗯，我的新年愿望就是心想事成，这个小小的愿望还行吧？哇，谢谢，谢谢小虎牙哥哥送来的礼花筒，谢谢。欢迎以我之姓冠你之名。不想跟男主播连，对不起了小哥哥。哎，萌萌乾坤，坐好一点，妈的坐没个坐相，站没个站相，
好不容易匹配到一个，还被我拒绝了。这玩意儿匹配不到人了是吗？谢谢呆呆，谢谢呆呆的礼花筒，欢迎一早翘老高。欢迎猫猫。给我整困了。这阵。Hello。Hello。给我整困了都，终于连上了。那个小姐姐好，小姐家人们好，大家好，我叫陈梦梦，是一个会唱歌会跳舞的重庆妹子，大家喜欢可以无限点订阅，谢谢。谢谢金山。嗯，主播你好。主播家家人们晚上好，我是来自参与公会的一只会，喜欢的可以互相点订阅，谢谢。嗯，怎么才艺？嗯，你说吧。一人半首歌吧，你先来。好。他怎么问完我就走了，我都还没回复他。谢谢小慧雅的订阅，谢谢。是吗？是吗？淮南宫蒲社。只剩下钢琴陪我弹了一天，睡着的大提琴安静的皱皱的，我想你已表现得非常明白，我懂我也知道你没有舍不得，你说你也会难过，我不相信，牵着你陪着我也只是曾经，希望他是真的比我还要爱你，我才会逼自己离开，你要我说多难看，我根本不想分开，为什么还要我用微笑来带过，我没有这种天分，包容你也接受它，不用担心的太多，我会一直好好过，你已经远远离开，我也会慢慢走开，为什么谢谢北银之手，谢白银之手，谢谢白银之手，谢谢高飞的续费，谢谢宋哥哥送来的星星碎片，妈呀，你压了多少了都没中。那我来唱半首歌。你和他之间是不是已经有了真感情，别隐瞒，对我说，别怕我伤心。谢谢高飞送来的礼花筒，咱可以再送送礼花筒，朋友们，收礼花筒。好久没有你的心，好久没有人陪我谈心，怀念你柔情似水的眼睛，是我天空中最美丽的星星，异乡的午夜特别冷清，一个男人和一个热切的心，不知在远方的你是否能感应，
我从来不敢给你任何诺言，是因为我知道我们太年轻。你追求的是一种浪漫感觉，还是那不必负责任的热情？我靠，一发入魂。你表明不知道你是否会因此而清醒，让身在远方的我不必为你担心。中了个沙漏，一颗爱你的心，时时刻刻为你转不停。我的心也曾经深深温暖你的心灵，你和他之间是否已经有了真感情？别隐瞒，对我说，别怕，我相信。再来一下，猫猫，你好白啊，一发入魂。昨天抽了两三千都没出。不愿给你任何诺言，是因为我知道我们太年轻。你追求的是一种浪漫感觉，还是那不必负责任的热情？心中的话到现在才对你表明，不知道你是否会因此而清醒。让身在远方的我不必为你担心，一颗爱你的心，时时刻刻为你转不停。我的爱，我走了，小姐姐，拜拜。你和他之间是否已经有了真感情？别隐瞒，对我说，别怕，我伤心。谢谢高飞。对我说，别怕，我伤心。谢谢高飞的续费和礼花筒。谢谢 WL 的碎片。不是，你为啥要一下一下的点呀？你这不累吗，哥？高飞，你这样不累吗？你就不能一次性多续一点来抽吗？欢迎晨光，谢谢 WL 的星星碎片。明天会更好，宋哥哥，你没压中啊，又没压中啊！哎呀，有红包！我躲在这里，手握着香槟，Happy New Year。运气啊，一个雪人都没有。你抽三十的绝对有雪人。你试试三十的绝对有雪人。给我离开的勇气，他一定很爱你，别把我比下去，分手也只用了一分钟而已。他一定很爱你，比我会讨好你。为了真理。好，你看是吧？果然有雪人。谢谢 WL 的灯笼，谢谢。中了，压中了。谢谢高飞的礼花筒，谢谢高飞哥哥，欢迎我冰哥哥，欢迎我冰哥哥，冰哥哥晚上好，跨年了，跨年了，凑齐了跳舞，好吧，我们抽出礼花筒，凑齐了跳舞，今天甜了不少了，真的甜了不少了，甜了不少了，这么敬业。嗯，要努力工作。别把我比下去，分手也只用了一分钟而已。啥？冰哥哥的不算。你比我
啥意思？冰哥哥的不算。哦，你是说冰哥哥的这冰哥哥的送的礼花筒不算这个吗？算的算的。冰哥哥今天不出去跨年吗？今天该溜子。回来了，这么快？不跨年不是都怎么很晚才会回来吗？谢谢高飞的续费，高飞哥哥，你能不能一次性多续一点？不累吗？啊，抽礼花筒吗？我还是想要礼花筒。谢谢这个小虎牙哥哥送来的魔方，我还是想要礼花筒。这不是冰哥哥陪你了吗？冰哥哥来陪我跨年了，真好。谢谢小虎牙，哇，有点亏，俩气象球13个雪人，有点亏。谢谢我冰哥哥的礼花筒，有一点点。谢谢白银之手，谢谢小虎牙，谢谢我冰哥哥，谢谢高飞。什么时候给默默中一个大礼物？就想看个5000呢，咋那么难呢？就想看个5000呢，咋那么难？感觉特别的困难，真的。谢谢 W 的星星碎片，真的抽几天了都不给我出，今天凌晨到现在抽了起码有4000多了吧？对，有4000多了，我三星任务都快过了，还差100多个。欢迎大锤，跳个舞吧，冰哥哥，你有喜欢的舞蹈吗？跳一个，加特林，你想看加特林？真的假的？行，谢谢这个小虎牙送来的礼花筒。
吗？谢谢冰哥哥，谢谢小虎牙。哎呀，我过三星喽，嘿嘿。Mas gato não põe ovo, puta que pariu de novo. Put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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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puta,
Use your chance, I'll make a wreck. Sexy love, featuring my
正常的呀，就今天开播前洗了头发的。谢谢嗨我爱后如送来的情书。要跳宝国全集没有啊？这首歌叫《You Give What a Girl Girl》。后如的情书，我可以就是说，兄弟们，我想要礼花筒。礼花筒、哦、10个10个的可以种那个樱花树，情书10个10个的可以种樱花树，然后礼花筒30个的能种5000的礼物呢。谢谢天空才是极限，谢谢小虎牙送来的情书。为什么这只小虎牙它只刷礼物不说话呀？为什么这只小虎牙只刷礼物不说话？这只小虎牙啊，这只小虎牙，这只小虎牙为什么不说话呢？这只小虎牙。看看没有被禁言吗？没有啊。谢谢，谢谢大家的荧光棒，谢谢天空才是极限的荧光棒，谢谢无可救药的小月亮，谢谢波波，谢谢天空很大却看不清楚，谢谢微笑太苦，谢谢 WAO， 谢谢乖跟我回家，谢谢高飞，谢谢白银之手。哦对了，给白银之手卡爷，谢谢我冰哥哥。这是一只高冷的小虎牙，发现了。这是一只高冷的小虎牙，给白银之手卡个爷。白银之手，你那个资料上写的是你真实的？是你真实的年龄吗？今天是纯亏的一天，上两次可赚了，纯亏的一天，没关系，高飞。你上次抽的啥呀？抽的是情书对吧？这个小虎牙他会说话，这个小虎牙一直说话的大哥没有逼哥，谁说的？出来唠嗑呀，唠嗑唠多了才能更了解嘛，是不是？唠多多聊聊天才能增加感情嘛。一个车一棵樱花树，嗯，
下次可以试试抽抽看，抽抽那个是下次可以试试抽一抽，上上签，今天上上签也垫了好多呢。谢谢小苹果的粉丝牌，谢谢。算起来是不亏，那肯定的。用虎粮牌子，用虎粮升到了六级，啊，厉害厉害！欢迎小宝贝，小宝贝，快快睡啊！谢谢 W 的上上签。朋友们，咱们有条件也可以试一试，送送这个礼花筒哦，或者送送这个上上签也可以。上上签今天开播到现在就填了3000多了，填了3000多，大家可以试一试。如果有条件的话，可以试试10个的上上签，就一次性送10个的火箭签试试，看能不能中个大火箭。哦，现在不是火箭，是那个礼物叫什么？花间浪漫。对对对，现在其实不怎么玩了。欢迎橘子相亲成功，决定退网。谢谢擦车费的超火啊！欢迎浮云。谢谢夕瑶，感谢夕瑶的礼花筒，谢谢。欢迎老陈哥哥呀，欢迎我老陈哥哥，好久不见老陈哥。欢迎随心而动。好久没看到你了老陈哥哥，欢迎醒醒。巴的哦，巴的谢谢男儿什么什么难得尔男，谢谢老陈，谢谢老陈哥哥送来的魔法须。新年好呀，新年好呀，祝福大家新年好。谢谢 WL 送来的上上签，能不能给我中一次？新年快乐。诶，粉钻呢？掉了，没上个粉钻。新年好，新年好，新年快乐。正好在2023年的最后一天还能见到你来到我的直播间，非常的开心，非常的激动。我看看，谢谢玉宇天下共舞开通的超粉，谢谢谢谢。为什么就没有人找我玩呢？是我没有条件吗？不。是他们不行。欢迎醒悟。为什么他们一直在发？别人都有人拉，我没人拉。喂！欺负我！哼！没有人拉我算了，我去打欢乐 PK。都跨年去了。今天主播好少，都跨年去了。你有什么好跨的？又不是真的年。哼！谢谢哥送的小月亮。打欢乐 PK 去吧，我说呢。Hello。你好。那个小姐姐好，小姐家人们好，大家好，我叫陈默默，是一个会唱歌会跳舞的重庆妹子，大家喜欢可以点点订阅，谢谢。大家好，小姐家人们好，我是来自满城公会的，我叫思雨，然后是一个来自东北的主播，谢谢。那我们俩先唱半首歌。好，行，你先来。好。I want the 梨花筒，家人们。唱上。谢谢啥也不是的虎粮。真的。你滚啊。欢迎乔石。
牛嫂咋这么奇怪呢？辛苦，我来首火苗送给大家朋友们。我今天唱啥都感觉不在调了。听过吗这首歌？希望你们新的一年就像这首歌的名字一样，从火苗燃成熊熊大火。欢迎社欢小号。南风吹那春来到，阳群悠然迟早，怎么突然想起你的微笑。天上飞着白灵鸟，马儿撒野的跑，我要你的拥抱，你知不知道。你的爱就像火苗，把我的心燃烧，烧得我的脚不可逃。你的爱就像火苗，我又像死煎熬，整个草原飘着爱的味道。谢谢小浩，感谢小浩送来的礼花筒，谢谢。谢谢雨天下共舞，谢谢墨镜小哥哥，谢谢 WL， 谢谢难得尔难，难得尔难，谢谢叉车贝。风吹那春来到，羊群悠然吃草，怎么突然想起你的微笑。晚上好。天上飞着白灵鸟，马儿撒野的跑，我要你的拥抱，你知不知道。你的爱就像火苗，把我的心燃烧，烧得我的骄傲无可逃。你的爱就像火苗，我又像死煎熬，整个草原飘着爱的味道。欢迎王权哥。欢迎猪猪，欢迎曹格拉。我走了，小姐姐。哦，还没有，结束了，结束了，我走了啊。无处可逃，你的爱就像火苗。
鱼，欢迎王权哥。王权哥你干啥呢？王权哥你的爱就像火苗把我的心燃烧。谢谢玉宇天下共舞送来的虎粮，看着我的骄傲无处可逃。还差一把 PK 呢，小姐姐是不是最近又白了？哪里皮肤吗？你是说我皮肤又白了吗？没有啊，没有吧，天天又不晒太阳的，还好吧，还行吧，没有，没有很白。我也不知道在哪里挂的，挂这么长一条，到哪挂的？谢谢呼噜鱼的超粉虎脸和热火，皮肤可能就灯光打的吧，白的有点反光是吗？美颜美的，偷偷啃的，美颜美的。对了对了，我忘了问了，那套礼服是什么那个的，是拉链的吧？都是人白，不能不美颜吗？不美颜我怕你吓死，不美颜我怕给你吓死了。谢谢阿虎良，我突然想起来我脚上之前有根脚链的怎么不见了，我都不知道放哪儿去了，我记得我没有取下来过呀，妈的跟袜子脱没了，我之前脚上有个脚链的不知道去哪儿了。发一寸啥意思？昨天晚上给你上了个全鱼宴，红烧鱼、酸菜鱼、剁椒鱼头、水煮鱼片，生腌鱼皮、三文鱼，什么刺身、鱼刺身，什么鱼都有。你突然搞你是？你怎么大过年的在医院啊？苏迪，嗯，猪猪在说什么？猪猪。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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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嘟，你们想看跳舞吗？那我们凑凑这个礼花筒吧，好不好？哟，没说什么。李青没有讲，谢谢西楼静默的虎粮。我还差一把 PK， 我去打去了。为什么没有人跟我玩呀？为什么没有人拉我打三三呀？我是没有朋友吗？六哥电音工厂 QQ 745689，生气气，打 PK 去。Hello， 刚才戴手套呢，打的乱码。Hello， 小姐姐好，小姐姐们好，大家好，我叫陈默默，是一个会唱歌会跳舞的重庆妹子，大家喜欢可以点订阅，谢谢。好，对面主播好，对面主播家人们晚上好，我是浩的童恩，来自河南郑州，是一个唱歌跳舞主播，我们喜欢双方的可以互相点订阅，谢谢。好的好的，那我们走个才艺吗？还是打个突突呀？都行，那打突突吧，不想唱歌了。行，
那打兔兔吧，兔兔正好我把兔兔任务完成一下。咦，有新的游戏了耶，一款智力争斗的互动小游戏，有新的小游戏玩了。欢迎梦欣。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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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好了好了，理他干啥呀？理他作甚？有理花筒吗，朋友们？有理花筒吗？理他做什么？真是的，理花筒，理花筒，要理花筒，理花筒，想要理花筒，理花筒，理花筒。欢迎青山哥哥，我想要理花筒。Give me 梨花筒，梨花筒，梨花筒，家人们，谢谢大家的小火粮。I want a 梨花筒，谢谢风吹。今天四倍亲密啊，哥哥们，今儿个四倍亲密，大家生生亲密呗。谢谢青山哥哥送来的礼花筒，哇哦，小雪人儿，嘿嘿，呼呼呼呼，小雪人，可以的，可以的。谢谢青山，感谢青山哥哥送来的礼花筒，可以，我的老板，是我老板吗？可以。欢迎微光，谢谢青山的礼花筒，谢谢青山哥哥的礼花筒，欢迎连小敲老高，谢谢老方送来的粉丝牌，谢谢老方，老方，老方，北京的呀，老方，北京的吗？再来一把，好，再来一把，行。我要打三把兔兔呢，打三把兔兔能拿一张那个十万的人气卡，你看见骂我的你就得怼回去，行，骂回去。嗯，北京的，嗯，老方，老方，头部方。我发现我很有梗哎。老方，老方，头不方，谢谢莫哥，哥哥们再来一点，再来一点那个礼花筒，谢谢老方的小月亮，欢迎我鱼哥哥，鱼哥哥今天没有忙吗？鱼哥哥不是说要去聚餐来着？欢迎我鱼哥哥，欢迎梦桑，圆头不圆？圆头圆脑圆肚皮，里面是神秘的真谛。谢谢其余的小月亮。新年好呀！今天去洗脚找小妹妹，找洗脚妹儿，是吗？她今天好像有应酬吧？昨天又前天听她说有应酬来着。昨天没有出去嗨，昨天就是不想播。昨天睡醒很烦恼。谢谢叶云，谢谢叶云的超粉互联。洗脚的都是阿姨，那是你去的地方不对，知道吧？烦恼啥？那你去的地方不对，就是、不知道吗？开播恐惧。哎呦，忘了让老陈哥哥帮我凑百元，忘了，忘了。多洗手间来看两眼，呀得呀得，谢谢谢谢叶云，感谢叶云的柳蛋，谢谢谢谢。难道你去的都是正规的？可能吧，可能吧，可能是哦。谢谢叶云的那个
榴弹。我想说家人们，咱们就是说能不能就是给默默送点礼花筒呀。嗯，破个蛋、送点礼花筒，送点礼花筒， come on come on。 没甩我，好好好。怎么事儿？对面那个肯定人很多吧，我看朋友圈好多就是说堵车的怎么样。还好不用出门，不用经历这些。嗯本来想去哪玩呀？一毛哥今天有约吗？好，结束了，我走了啊，小姐姐拜拜。拜拜。你说谁的女朋友不在他身边啊？来吧，哥哥们，我们虎粮丢一丢，好吧，虎粮丢一丢，把你们手中的那个荧光棒啊，还有什么礼花筒啊，什么小礼物什么都送一送，好吧？谢谢，谢谢大家，欢迎老方，老方头不方，哎呀，对面有点凶哈，谢谢老方。感谢老方送来的礼花筒，家人们，我们一起上一上好不好？对了，大家一起送送小虎粮，送送小虎粮，默默挨揍了，默默挨揍了，快救救我，救救我！其实今天。今天四倍亲密，哥哥们可以生生亲密的送雷的方，我想要带雷回家。欢迎戏子，能否帮默默完成这个突出任务？欢迎清风徐来啊！救命！打洗对面啊！是谁在唱歌，温暖了寂寞，白云悠悠，蓝天依旧，泪水在漂泊，在那一片草莽中，你个人生活，看见远方天国，那璀璨的烟火，在你的心上自由的飞翔。对面怎么打不死啊？灿烂的星光，永恒的徜徉，一路的芬芳。就在直播间和大哥吹牛吗？啊，不然呢？不然要干什么？出去跨年？关键没有大哥来找我呀，我找谁跨年嘛？关键是，谁愿意跟我一起出去跨年？真是的。谢谢风吹，感谢风吹的续费，谢谢风吹送来的礼花筒，给他中一个，要不试试30的耶。风吹，谢谢风吹的礼花筒，给他中一个时光沙漏，沙漏沙漏，是的的。哦吼，没中，没有关系，你好好说话。想多了，我觉得能中，没有想多啊，我觉得能中。谢谢风吹，任风吹，那吹来到羊群悠然吃草。你说那仙迹，我有你说完呢。谢谢风吹，我是不是可以拿那个卡了？耶、yeah!没有那个卡了吗？那个10万人气卡没有了吗？哦，我就说呢，吓我一跳。拿到了，我有了。
你警告了一下啊、哦，没事没事 ，No paparin， 欢迎好听，哥哥们可以帮默默凑一凑这个礼花筒吗？凑一凑礼花筒，没有霸道，没关系没关系，温柔一点嘛。今天我被人家说了，说我一个女孩子一点都不温柔。我说我说我怎么温柔，他居然说我不温柔。我不温柔吗？我不温柔吗？谢谢西饶，谢谢西饶的礼花筒。西饶什么时候能卡爷呀？西饶加加油呗，凑个百元榜卡个爷好不好？我还差三个百元榜了，三个百元榜，三个百元榜。今天是2023年的最后一天，还是喜欢你的，刚满18，刚满18岁。谢谢西饶，来来首歌，来首歌，我们唱完这首歌跳舞了，好不好？聪明勇敢有力气，我真的羡慕我自己，呼啦圈也没问题，后空翻两周在军歌里，天南地北不放弃，去寻找减肥的朱古力，圆头圆脑圆肚皮，里面是生命的真谛，让我们呼啦我要开飞机，我要当经理，我要拿高薪，还有冰淇淋，我要得第一，不能太费力，我们和梅西用力吸，西医说我要拉皮，中医说我要注意体型，千山万水不怕崎岖，最后才发现无药可医，我也曾经跑第一，是因为第一才有水平，我也思考人生意义，才发现自己真了不起，忍不住呼啦啦啦啦啦高歌一曲，我要开飞机，我要当经理，我要拿高薪，还有冰淇淋，我要得第一，不能太费力，我们和你心有力气，啦噜啦噜啦嘞，噜啦噜啦噜啦嘞，啦噜啦噜除非有我关照你，天天吃饭不容易，还要保持 goofy， 要开飞机要电视机要 CD 机要 MP3 要冰淇淋要人民币，不要太贪心，我要去减肥，除非冰淇淋不再那么贵，3.2元我也要人陪，除非我有命去换红玫瑰，然后送给你Justin love you， 爱 Justin love you， 不 Justin love you， 爱 Justin love you， 妈的，哇哦，抠脚最帅，谢谢抠脚最帅送来的礼花筒。中了个气象球，小哥哥你加油，再中一个能卡爷了呢，真的真的
谢谢谢谢，把我的这些什么乱七八糟的卡都用一用。什么、操作太频繁。欢迎老方，没纸的去鱼哥那里买。一直好喜欢我，那你怎么现在才来看我呢？嗯，我说我怎么怪怪的，原来我没刚才没有关我那个长腿特效。每天几点播呀？晚上六点，晚上六点播到困。A little, move some more, push it back down to the floor and shake it, just shake it. Looking deep into my eyes, bend it back and do your best to break it, to break it. Girl, you really look the part, reach right out, you got my heart, now take it, just take it, take it.老方的续费，Bye.
胡光，感谢胡光的上上签，谢谢。谢谢老方送来的超粉卡，谢谢西楼静默的闪耀魔方，我想要礼花筒，哥哥们，爱我的礼花筒。衣服，谢谢胡光，谢谢大彪，谢谢小呆，谢谢老方，谢谢西瑶，谢谢朕，谢谢谢谢谢谢大家。我看看啊，我跳Girl, now I'm used to being the girl. You're sitting on your feelings and sitting on my throne. I ain't got no time for the troubles in your eyes. This time I'm only looking at me, myself, and I. I'ma do it on my own now. Now that you're alone, got you looking for a clone.
谢谢毒鸡汤，谢谢毒鸡汤的梨花筒，谢谢思远又近，谢谢狼王，谢谢可乐，谢谢城府，谢谢阿辉，谢谢快乐，谢谢 WL， 谢谢夜夜，什么什么，谢谢老方，谢谢大家，朋友们，虎粮丢一丢，帮帮我分享一下直播间好不好？大家也可以上上电视，加加我们的粉丝团，然后也可以就是把订阅点一点，好吗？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快点把订阅点一点。Thank you。好了吗？现在好了没？好了没？好了没？
谢谢南城逆流的小月亮，谢谢，谢谢四眼幽静的柳蛋，柳蛋好亏呀，谢谢我点心爸爸的礼花筒，这挺白呀你啊，这就撞个沙漏，好白啊，很好很好，谢谢，欢迎胡光。今天我那个上上签也填了3000多，大家也可以抽一抽上上签，朋友们。如果你们不想抽这个礼花筒，可以试试上上签。礼花筒的话，我觉得30个30个的能点一点，我觉得能出那个5000的礼物。今天，毕竟2023年最后一天了，好吧，来吧，朋友们。那个可卡因。Zum Erfolg in dieser Branche ist dieses Schmuckstück hier, es heißt Kokain.